卖中古车就上捷运汽车 AutoStar 二手车线上估价网站，点选中古车线上估价，点选厂牌，选择车型，就可以看到车款详细资讯。还有买卖中古车实价登录查询，汽车维修估价，新车买卖租车服务，美容镀膜预约，诚信透明专业，给你满满服务。也可以透过网站资讯联系我们。Hello， 大家好，这里是捷运汽车，我是小明呢。那现在又来到了大家最喜欢的单元，就是粉丝来猜车啊。那站在我旁边的这位呢，就是这一台尼桑阿提玛的这个车主陈先生。陈先生，你当时啊，你的上一台车是什么？这一台是我第一次首购的车子，对，首购的车。你怎么那时候首购怎么会挑这台？还是那时候你有一些口袋名单在做挑选？那时候我口袋名单第一个名单是马自达的马三，对，然后后来就是想说，你这样有出这台还不错，那我就是选择第二个口袋名单，对。那当初我在选择的时候，就是有选择第一个是马力，第二个是它的价钱，第三个是它的舒适性。因为它这台车不论是它的马力，或者是它的价钱，都很符合我现在的要求，所以我才会想说，不然我就买这台车来当我的首购的车款。对，因为呢，在阿提玛它其实有2个等级啦。顶级的话，最大的差异呢就是天窗跟轮圈。那你在新车价是买多少？然后我新车价是128万9。那当时业务给你的多少折扣？8万左右的。8万左右，所以它的入手价是落在120万9这个价格。是。那我们可以看到，这台阿提玛它的外观有一些不一样，就是些微的一些改装提升，对不对？对，我就只有改这个前唇而已。哦，就是这边嘛，对，改这前唇，对，改这个前唇。OK， 我们从阿提玛这边呢，外观上，因为在社团也有人在分享，就是很多阿提玛的车主遇到就是前挡风玻璃破掉，对，然后刚好你今天呢刚好开赛的时候也遇到它的挡风玻璃，就在我们拍片的前一天它就裂掉了，这是你第2片嘛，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它裂掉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哦，它的这个裂痕啊，从这边一直裂上来到这里，因为镜头可能拍不到。如果你被撞击啊，或被弹伤的话，它会有一个圆圆的一个伤痕，但是这个没有，它就是一条很规律的一个裂痕。那你已经换第2片了，对不对？是不是很多阿提玛的车主遇到这样的状况？对，很多阿提玛的车主都是遇到这种状况，然后有些他回原厂的时候，他们的业务都讲说，这都以外力打击到没办法用原厂保固去做更换，他们就只能选择用出险的方式去更换它。对，那你当时也是用出险的方式在更换吗？那时我就是有看到裂开的时候，我马上就会去找我的业代去处理这件事。是。然后他们的科长也很阿莎里的，就是帮我鉴定完后，直接帮我再换另外一片。所以他们还是有一些善意就对了。对，免费更换，然后保固1年。那现在呢？保固有超过保固了吗？我还没，刚使用5个月，5个月又裂掉了。那有这样的状况呢？那其实就是留给你上原厂去做一个认定啊，就是到底为什么玻璃这么容易裂？对，这个我就不晓得了，因为它裂的这个方式其实是很规律，那它没有任何的撞击的痕迹。那会有2个状况，一个就是本身玻璃的这个问题，玻璃品质的问题。那第2个呢，就可能是施工的过程可能有一些瑕疵，又或者是说它在整个这个车体的结构上面有一些状况。对，那我们就看说尼桑的后续处理呢，在这个部分呢，它会怎么来做一个处置啊 ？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呢，这台阿提玛呢，其实从外观上看起来，它非常的帅。那刚才开赛的时候呢，其实我第一次看到它，我也分不太清楚它到底是阿提玛还是Sentra，因为外观基本上都大同小异，只是说阿提玛比较大而已。那我们看到阿提玛这边呢，它在它的这个顶柜的部分呢，它有配这个23540R19的这个轮圈哦。那整个配起来，其实它这个配色我觉得还不错。对，那我先说，我个人是不太喜欢尼桑。那我们就让陈先生来介绍一下，到底呢他为什么会来购买这台阿提玛，阿提玛又是什么样的魅力呢？让他可以花120万来买这台车。我们来从内装开始做一个介绍。我们先做发动。你看它的引擎的宁静度非常安静，然后再加上它的电动椅，它这个都可以用电动的。哦，它本身有配电动椅的部分就对了。它的电动椅是很贴心的，就是你一上车后，它会自动帮你调整座椅，自动向前。那如果你熄火开门的时候，它就会自动往后，让你比较好下车。然后再来，它的这个椅子啊，就是主要的讲求就是 NASA 的3D 的舒适椅沙发，对 ，OK， 非常的支撑，让我们不会那么疲累，然后也比较舒服。对他最满意的，刚才有听你提到就是它的主被动安全系统，对，因为它这个有 ACC 跟车，它没有道路居中吧？我记得它没有道路居中，可是它有预防，如果你压到边线的话，会抖动，会提示你。那如果你是道路警示的话，你开这个
键的话，它压到线，它可以靠单边的刹车帮你居中回来。所以它不只是说会抖动而已，就是你碰到线，它还是会把你拉回来的，对不对？那这台车的话，你说它的自动跟车是很特别的，对不对？它官方它主打就是超视距的。超视距，什么叫超视距跟车？超视距就是说你不只跟前车，它还会跟到前车。那这样子用意是什么？它的用意就是当前车紧急刹车的时候，它可以让你提早预警到，哦，你就可以刹得住。OK， 它还有行人防追撞的安全系统，对不对？没错。它会侦测到行人，然后自动刹车这样。对，它不管是行人或者是物体。也会，我觉得这台车感觉是说它的主被动安全系统是比较丰富一点的，对不对？非常完善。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这个饰板呢，它也是用的是这种仿木质的饰板啊。另外在中控台的部分呢，其实跟 Sentra 应该是大同小异。那只是说它的方法跟 Sentra 也一样，但是有一个特别就是它多了换挡拨片。那你帮我打一下 R 档好不好？好。显影的部分呢，就是解析度稍微低一点。那你觉得整台车这样做起来，或者是对它整个车子里面的质感，它有什么地方你觉得是你一定要说的？它这个有一个问题点，就是它仪表上方这里，它很容易会有塑胶件的撞击声。你说摩擦的异音，对不对？OK。对，因为我之前有回过厂，有在处理这个异音，然后后来它就是因为用双面胶帮我垫高，然后就不会有塑胶的摩擦声。所以在阿提玛的车主里面，大家也会去讲到这件事情，对不对？再来就是说那个板件的料件啊，像这种门板的料件，它也是很容易路过坑洞产生那个门板的那个塑胶音。OK， 那等一下这个部分呢，我们就是会去实测，听一下就是这样子的音是怎么出现。因为到时候我们拆测的时候会把这些都拆掉，然后我们再来看说到底是怎么样的状况这样子。OK， 它后座有配有后座的出风口。后面的话算是还可以，前面还有2个拳头。但是我看到有一个后座比较特别的地方，它后座的头枕是直接做连接在一起的，它没办法做调整，这可能坐起来会稍微比较不舒服。你如果身高太高，你可能就靠不到这个后头枕。你后面会载人吗？我都会载5家人。家人就是说，它这台车它坐起来非常舒服，可是如果是老年人，是不希望坐那么低啊，因为这台车真的太低了，真的太低了。但是整个驾驶起来，就是他们后座坐起来是舒服的，舒服。对，因为尼桑毕竟是沙发厂，对，尼桑毕竟它的椅子就是以舒适为主。OK， 那我们看一下它的后车厢的空间啦。那我们后车厢一定要以遥控在身上，它才能打开。它是电动的，不是？不是，它是直接用手动的。而且它没有那个自动弹起的这个，它椅子是做64分离的。你中间有改重低音喇叭是吗？对，我中间是有另外加装重低音。OK， 那你觉得这样整个后座空间啊，你有开这台车出去3天2夜过吗？有，它的空间的表现是让我非常讶异，让我全家4口的行李都可以装上去。因为我这样看起来里面还蛮大的，因为这台车啊，它的车长大概好像落在4.8米左右，然后它的轮轴的这个轴距啊，大概落在2.8米，快接近2.9米，其实它才可以释放出这么大的一个空间出来。因为其实阿提玛在网络上有很多人做一个评价啦，在优势上面就是它主被动安全系统，还有它的舒适性。那当然缺点的话，那就是像陈先说，就玻璃容易破，然后车内会有一些可能门板的异音啊，或是塑料的异音。那除了这些缺点之外呢，你觉得说这台车，你觉得对它可能没有那么满意的地方吗？说真的，就是只有这些小缺点，其实其他的那个满意度都是非常好的。所以你是非常喜欢阿提玛这台车的？我非常喜欢这台车，像我喜欢小热血，你想要加速性，它是非常有加速性，因为它的输出马力是248匹嘛，没错。我记得扭力好像落在38公斤米，对，没错。对，官方数据呢，它实测0到100是6点多秒。那我们这个0到100呢，我们等一下也会到道路上去做一个实测。OK， 那我们就到前面去啦。那我们现在呢，就是来到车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阿提玛它的头灯开起来的时候，鱼眼灯应该是算是 LED 的 LED 灯，对 LED 的鱼眼，它有自动调整高低的。那它会自动转向吗？它不会，它只有水平。因为想说第一台车，我就是想要开长久，所以我才会精心挑选的这台车，让我开比较久一点。OK， 因为而且我刚才听说你对它的油耗的表现也是很满意的。对，顺的开，它的油耗可以高达1公升18公里。当我小热血的话，1公升可以
来到12公里左右，非常省油。我们也非常谢谢陈先生，就提供阿提玛给我们做一个拆解。那我们等一下的节目呢，就会带着这台车呢到路上去做道路的测试，包含0到100高速隔音。然后还有我自己在驾驶高速公路的这种体验啊，就是我们等一下会分享给各位。那到后面呢，会去做这台车的拆解，然后我们会去做一个很中立的一个分析。那今天也非常谢谢陈先生到我们现场来，谢谢你，谢谢。OK， 谢谢。好。那这台车呢，在后尾灯的部分呢，就是我自己觉得啊，就稍微有一点，因为你花120多万嘛。那当然，它的这个造型是蛮帅的，然后它中间有这个熏黑的这种感觉嘛。那但是呢，120多万的车，它也是配卤素灯泡。对，那其实看起来质感就稍微真的有点 low 而已。对，后尾灯非常 low。想说100万名车怎么会有卤素灯泡这种东西？3、2、1。测出来的秒数呢，这台车是7.03秒，这秒数测出来算是很快，真的是蛮快的，不愧是248匹，然后有38公斤米的这个扭力。当然，我觉得 CVT 的变速箱不太适合做这种静止的0到100加速啊，它这个比较适合就是顺的，然后踩上去这样。然后 CVT 变速箱啊，我自己觉得在开的时候，你大概踩到大概1000、2000转的时候，你那时候油门重踩下去的那一刹那呢，车子它那个输出的力道是最强的时候，也是最快的时候。它最低可以来到大概75、74分贝，然后当你压到这个伸缩缝的时候，会来到大概80。那我们这样在路车上呢，听不太到风切声，真的没有什么风切声。然后另外在整个胎噪声其实是安静的。然后让我觉得很意外的是，它有装晴雨窗，因为如果有装晴雨窗，其实外面风切声比较大声，但是这台车是很小声。我觉得隔音在阿提玛的上面是可以感受得到它这台车的用心。对，排挡杆的这个部分啊，我就觉得，尤其是排挡杆真的做的有一点廉价啦。说实在的，因为它握起来就空空的，你知道吗？而且就是稍微有点啷这样，握感没有非常的好。我比较在意的就是仪表板看起来要非常的简单，时速是时速，然后呢转速是转速，但是你看它的时速表，有没有？你们觉得它时速表密密麻麻的，有吗？因为它配上了英里在这个上面，它英里跟公里配在一起，所以你这秒一看哦，其实你会眼花，你知道吗？好了，那我们现在呢就来到观众最期待的时刻，就是要来拆解这台阿提玛。那我们现在从引擎室开始做一个介绍。在这个引擎呢，它是用的是 2.0 的涡轮增压引擎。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最大马力可以输出到248匹哦。然后，但是它配的变速箱呢是 CVT 的变速箱。我们大部分在看日系车的这个引擎的布局，它并不会用太多的这个饰板来做一个遮瑕的动作。那像相对的也有一个好处，因为台湾是属于比较闷热潮湿的地区，其实它的引擎室的这个通风效果也会比较好。
那我们现在呢，我们就来丈量一下前面这支防撞钢梁它的这个长度。它这支防撞钢梁它使用的是这个铝合金的这个材质。我们现在量一下这个长度，因为这个车子它的车长车宽大约落在是1.85米左右。我们现在量出来它的长度呢是118左右。那我们现在量这边的这个，哇，它这个看起来非常非常的厚实，有没有？这个长度已经来到了大概13.5公分，它的深度大约落在5.5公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非常的厚，有没有？那我们看到这个整个前面的布局啊，它下面就没有做那个铁架，就是做一个行人防卷路的这个架构在这个下方。但是在阿提玛的下方，它是有做这个下护板，这应该也是一个行人防卷路的一个装置哦。它表面有一个塑胶板在这边，那因为它有连接一些sensor 在上面，所以我们也不方便去把这个拆掉。这是铝合金的厚度来到4.33 mm， 这算是非常厚实的一个铁。那我们现在量一下这个引擎盖，它的这个厚度是多少？这引擎盖有没有？这是吸不起来的，它这个是铝合金件。然后我们来到这个叶子板，它的叶子板就是铁件。那我们现在来量一下这个引擎盖它的厚度是多少？这个引擎盖它的这个铝合金的厚度是1.18 mm、1.16 mm、1.18 mm、1.12 mm、1.12 mm。我们这样量起来，它的平均值大概就落在1.2这个平均值。那我们现在去量一下它的门，0.89、0.91，下方是1.44左右。我们来量一下这个车顶的这个板件的厚度，1.51。那这是它的后面的这个部分啊，我们来看一下，它这支铁哦，它这边有一个拿普龙，但是它本身的这个铁质的这个防撞钢梁啊，算是蛮大片的，蛮厚实的。我们来量一下它的实际长度，它的实际长度呢是109公分，这里的这个深度啊是15公分。然后这边的这个深度呢是6.5公分。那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结构啊，非常非常的特别，是它是由2个铁件去框出来的这个形状，所以它的这个算是非常非常的又厚又粗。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是10公分。那我们来量一下这支铁的厚度是多少？0.95、0.89左右，0.89、0.95。它这支铁的这个厚度是大概在0.95左右。那不过因为它整个做起来的这个面积是比较大的，因为我拆过这么多车，我也第一次看过有这么大的一个后面的这个防撞钢梁。那我们也将这样的数据呢提供给各位来去做一个参考。那我们现在呢，我们把车顶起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的下面的底盘的部分。那我们现在呢要来测的地方呢，就是它的悬吊的部分。那这台车它的前面的悬吊，它使用的是麦花臣的悬吊。那我们来量一下这个碟盘它的整个这个盘径是多少？这碟盘呢，它的盘径呢来到了29.7。那以这样的盘径呢，其实我会比较意外，就是因为我们量过很多，大概在250匹左右的车，其实前面的盘径应该都会配到大概300 mm 左右，就是直径应该都会落在可能是303的盘啊，或是330的盘。那但是在这个碟盘上面，它的碟盘的这个直径就稍微用的会比较小一点点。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里面呢，板件的部分啊，它有喷涂降噪的材质在这个上面，有没有？这边都有喷涂，它这边都有做喷涂。然后一直来到这个后方，我们可以请镜头带下，后方的这个部分呢，也有做这样子的这个降噪的材质的一个喷涂的处理。像有一些车子在避震器的上座的地方，周围也都会做一个降噪材质的喷涂，但是在阿提玛在上面就没有做喷涂的动作。好，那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它后面的悬吊的部分。我们先来看一下后面碟盘它的这个直径是多少。后面碟盘的直径呢，它使用的是27.8公分，也就是278的这个碟盘。那后面的这个悬吊呢，它使用的是多连杆式的悬吊。那一样在这边它有做这种降噪材质的喷涂，我们可以看一下，有没有？它这里的这个降噪材质呢，它就直接喷到这个上面了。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把车子整个顶起来，然后我们去看一下它整个底盘的布局。好，那我们现在看到它的是它整个底盘的前半部，那这个地方呢就是它的油底壳，然后这里呢就是它的变速箱。那它使用的是 CVT 的变速箱，所以它的变速箱的这个体积会稍微比较大颗一点。因为我们在看，比如说我们拆到福斯啊，福斯的 DSG 就
整个感觉就是非常非常小。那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工字梁的部分。它的工字梁的部分呢，它就有点像口字形的这个铁件在这个地方。那但是它工字梁的处理呢，它用的就是一般的铁件。那只是比较特别的是，我们可以请镜头来这边看，它这一支，在它的三脚架的部分，它使用的这是铝合金件。我们这样子仔细往下面看哦，镜头可以看到它整个下面的这个布局啊，它没有使用就是一些板子啦，或者是说一些塑胶类的东西来去做一个平整化的设计。我们可以看到，它在它的下方呢，我们还是可以看到管线铺路的地方。那只是说在它的下方都有喷涂这个降噪的这个材质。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它的排气管的部分了。那排气管的这个周围呢，都有做这种铝合金的这个铁片啊，做一个隔热的一个处理。那我们一直在带到往后面。那像这个地方呢，这个就是它的油箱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后面的悬吊，在它的后面的悬吊的部分，这走了很明显可以看到，这就是所谓的多连杆的独立式悬吊。那像这样多连杆的独立式悬吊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左右两旁的这个连接点啊是分开的，也就是说呢，当你左边啊在受到冲击的时候，你的另外一边不会受到影响。那这样子在对于驾驶者来讲呢，其实它的这个底盘的稳定性会比较高一点。那在多连杆呢，我们可以看到啊，这边就有一支连杆，这支也是一个连杆，然后这边呢，这边一个连杆，这边下方呢有一支连杆。这就是非常非常传统的多连杆式的这个悬吊，因为它的这个弹簧跟它的避震筒，它会是分开的。然后我们现在一直来到这个最后方呢，在后面呢，它使用的就是双出的这个排气管啊，它用的这就是双出的排气管，对，用的就是双出的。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就去看它门片里面的这个整个架构是如何。好，那我们现在也把阿提玛的这个门片里面的这个饰板把它拆了，因为它这个是透明的塑胶片哦。那因为这个不能撕，你知道吗？因为这上面有那个不干胶，你如果撕的话，再粘回去可能会粘不完整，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不去撕它。这边有一只梁啊，这边有一只防撞的这个料件在这个地方，然后在这边呢也有一只，对，它本身有两只这样子的走向。那我们去看一下前面的部分。那在前面的部分呢，因为它也多了这些东西，因为这个没办法拆，你知道吗？这个很容易就破掉了。粉丝他在分享说，他在开车的时候，门片这边的塑胶料件会有异音。那我不能确定说那个异音是不是来自于组装的过程里面啊。现在去看它的这个其他我们拆下来的东西吧。我们现在可以看到我们所拆下来的东西。那这台阿提玛呢，我们没有拆它的椅子跟它的地垫的部分，因为粉丝他觉得说在拆装这个过程里面有可能会发生一些异音，他对这个部分是有顾虑的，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先不去做一个拆卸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拆下来的轮胎是这个，它目前拆下来这个轮胎的尺寸呢，它用的是23540R19，那它这个胎啊用的非常非常的大颗，因为19寸的胎。我们来量一下这个胎它的整个重量是多少？它这个轮胎的重量是23.4，以19寸的胎来说啊，23.4这个重量算是非常非常轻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前面的保杆的部分，它保杆里面的这个布局跟配线啊，它都是算是整理的非常非常的整齐。因为尼桑它在前面的部分啊，在尼桑的车系它做一个平整化的商标，我们让镜头看一下这里，我讲的就是这个部分，它也是做像这样子，整个都是平的，然后亚克力的设计。那我以为说它的雷达是坐在这个后方，那它雷达是坐在整个这个车架的这个上面。那我们在前面可以看到呢，它使用了非常大量的就是当然是烤漆的部分啊，还有这个钢琴烤漆，还有镀铬的这个材质呢，去组合它的整个前保杆的设计。我看它的这个前保杆，它并没有前车距的雷达，对，它整个保杆都是一体成型的，包含连这个跟这个，它这个后面有一个塑胶连板，它把这个整个保杆全部做一体。在后保杆的部分呢，它后面就有4个雷达啦。那在它的保杆的后方呢，里面呢几乎就没有什么配件。对，它就是有一些 sensor， 有一些接头接它的灯的这个接头在后方而已。然后这个呢是我们拆下来的这个轮拱，那前轮呢它的整个材质呢都是塑胶，然后呢但是在这个地方呢它有做这种，这个也算是一种隔音的材质啦，就是做这种很像是一种海绵的一个设计在这个上面，包含这边也是，有没有？它这边都是。这是后轮的轮毂的部分。在后轮的轮毂呢，它用的就是这样的材质，就是这个
比较高密度的这种轮拱的轮毂的这个配件哦。那像这样子的配件呢，其实说实在的，就是在很多进口车上面都可以看到，因为这样子的材质，它这个降噪的功效啊，确实会比塑胶的这个板子材质要来得更好。但是以阿提玛它的整体的这个隔音的表现啊，它已经算是非常非常的棒。我自己对它的内装没有给它很高的分数啦，我个人，但是就它整体的舒适性。还有它整体的这个加速度啊，甚至我一度会觉得说，这个车真的是配 CVT 变速箱吗？它的这个加速的表现啊，是出乎我意料之外的。然后这个是我们拆下来的前门的这个车门内的饰板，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车门的饰板呢，它用了几个材质去做点缀，因为粉丝一直说这个门片啊，它会一直出现一些异音的存在啦。手去按压它的时候，其实说实在，它的这个门片啊，做的稍微真的是比较单薄一点。我们的窗户在往下降的时候，这个会被窗户下降的时候都会顶出去，它就表示说它在这个里面它一定有一个间隙，不然它这个不会被撑得这么开。那这个部分呢，那当然就留给原厂怎么处理嘛。然后另外呢，我们可以看到上面的材质就是用这个皮革，但是它皮革用的稍微比较薄。然后这边有这个镀铬的饰条、雾影的饰条，它其实用了蛮多皮革的包覆啦。那只是说在下方的这个地方还有这里呢，它用的就是这种硬质的塑胶，对。那这个是我们拆下来的后门片。那在后门的门片呢，在上方呢，它就没有做皮革的包覆，它就做硬质的塑胶，这边也是硬质的塑胶。然后只有在这个地方跟这地方，它是做的是皮革的包覆。然后在它的这个置物盒里面呢，它也没有就是用所谓的降噪的材料，它用的也是一般的塑胶啦。那所以你在开车的时候，如果你里面有放东西的话，当然我一定会稍微比较吵一点。那在它的后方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后方有一个那个海绵的垫子。一般我们的门片拆下来啊，会有一些布在上面，或是海绵在上面。那个布呢跟海绵呢，也是另外一种降噪的工程。那但是阿提玛的这个后面是没有做的。那可能在门片上面的处理呢，在阿提玛它是这么样的设计的。那我们今天的整个拆解呢，也到这边结束了。那我们也非常谢谢那这位粉丝呢，提供阿提玛这个车子让我们做一个拆解。那我自己从接了这台车一直到试乘0到100加速，其实我个人觉得说，在外形上面阿提玛是有它吸引的地方。那另外在整个驾驶的这种里面的这个隔音，尤其它的隔音表现是非常非常的棒。那但是呢，我自己觉得啦，阿提玛可能在对于一些材质上面的设计啊，或者材质上面的用料，它可能没有这么的丰富，有可能是因为车价的关系，它整个成本的考量，所以在里面的饰板啊，还有一些门片的部分呢，可能就稍微的成本没有下得那么重。那不过呢，阿提玛在台湾它的销售的这个台数并没有非常的高。那我相信在未来的几年，阿提玛这个车款，它如果在台湾它不断的在推出新车的话，阿提玛它会是一个被大家能够接受的一台大型的房车，因为毕竟它的整个车长已经来到4.9米了。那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呢，欢迎你帮我们订阅、分享。那如果你手头上有1年内的车子，也愿意提供给我们做拆解的话呢，也欢迎你拨打我们的专线是0917435209，或是直接私讯我们的小编，我们来做一个预约的动作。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啦，谢谢各位。